次过年他家都会烧竹子，并且还一边烧一边叫。不是鞭炮买不起，而是竹子更有性价比。自从老村长把兔子的事情办妥后，范进水清悬着的心也放了下来。接下来可以开开心心过大年了。院子里刚放完炮，范进搬了桌子出来，带领几个孩子写春联。燕秋，你写你屋子的春联。好的，爹爹。3个多月每日不间断练字，燕秋的字和书法家不能比，但清丽俊秀，已算得上好看。很快，燕秋小心翼翼地写完，等待着爹爹的点评。平和简静，质朴自然，已然很好了。这孩子点评的用词，书法造诣必定不差，只是不知道好到什么地步。大江，你写猪圈的试试。爹爹，为啥我写猪圈的？你自丑，怕你写着挂在房门前，影响你一年的心情。爹爹，你有时候不需要如此诚实，我也是要面子的好不好？范进看着撅嘴的范江，怕伤了儿子的心。要不你先写猪圈的，写得好看的话再写你屋子的。行吧，那我试试。说着，范江拿起毛笔写了起来。范进看着歪歪扭扭的毛笔字，沉默了。范江盯着自己写在纸上的毛毛虫，觉得面子有时也不是那么重要。其实只要你自己觉得无所谓的话，也是可以的，不用太在意别人的眼光。大哥，你别在意，反正挂在你自己房门口，丑的又不是别人，只要你自己不介意就成。Triple kill。我不要，爹爹，我屋子门口的对联还是你帮我写吧。好吧，林然，你要不要也写一幅？我就不写了吧。林大哥，你也试试吧，丑也没关系，反正有大哥在地下垫着呢。Quadra kill。说不定林大哥的比我还丑呢。算了吧，大哥，你看看你的字，只要会写字的，应该都不会比你的差了。Penta kill。林大哥，我都有点好奇你的字了，写吧写吧，我保证不嘲笑你。林然淡定地接过笔，无可奈何勾唇浅笑，一气呵成地写完，笔走游龙，气势磅礴。苍劲有力道，好字。有多好？比爹爹你写的更好看吗？是比爹爹的好看太多太多了。林然，这几日我不用去府城运送米酒，喂养牲口的活我来做，你教几个弟弟妹妹写字，愿意吗？好，我愿意。春联刚写好了，水清把年饭也准备好了。随即，水清从随身携带的小布包中掏出金叶子，来，发新年礼物了。阿娘，你手上拿的是金子吗？嘿嘿，真的是金子，给我们的吗？是金子，金叶子，给你们的，每个人都有，一个人2片，属于你们自己的压岁钱，也是往后的零花钱。即使嫁妆也是娶媳妇的聘礼，你们好好保管，丢了就没了。听到是压岁钱，吴小芝欢呼声差点掀掉房顶，而林然则是安静的在一旁站着。林然，这是你的。我不需要，他们收留了我，给我吃喝没有区别对待，已经很好了，我不能再要他们的东西了。不需要，你是不想娶媳妇，还是你的媳妇不需要聘礼？别人家姑娘家有的，你也要给啊。我能自己挣。嘿嘿，知道你是个有本事的，这可算是我和你范叔对你的提前投资吧。等你以后飞黄腾达了，再双倍还我们。收下吧，你以后会用上的。倘若哪天你一人孤身在外，有银钱在身上，日子会好过许多。是啊，林大哥，我们都有，你也要有。如果子谦大哥不回家过年，他也会有的。咱们都是一家人，爹娘既然给了，你就收下吧。林然双手微微颤了下，手掌伸出接过。水清神子说，以后双倍还他们，这份恩情哪怕10倍100倍，我都还不清了。紧接着，一家人开开心心坐下来吃年饭。幸福有时候也是需要比较的，一年比一年好，日子红红火火的才有奔头。接下来整个正月期间都是属于农闲时节，水清则是从商城里买了农业种植方面的书，研究起来。书上说土豆1、2月份就能种了吗？幸好买了书籍看，不然哪里知道要种土豆了。那太好了，种植方面有什么讲究吗？书上说土豆需要松软透气的土壤，如果在田里种植的话，一定要多耕几道，让泥土松软透气。雨季大多在夏季，夏初便能收获是顶好不过的事了。而且土豆不比水稻小麦，提前挖出来也仅仅只是小了一些。我们家里还有多少土地适合种植土豆？9亩田和山头连接的荒地，已经开垦出能种的荒地大约是20-30亩，先种这些，等后面农闲的时候再继续开荒。我们有牛和驴，耕地省力不少，也来得及，你别太劳累。放心吧，我有分寸，只不过离地需要离。府城铁匠那里定制的话，时间不会太快。水清，你看看商城呢，说不定有好的。说着，水清当即打开商场查看，直接小手一点买了2个，毕竟余额还有100多万呢，花这点他丝毫不心疼。正月13，当范进领着林然赶着牛和驴在田里犁田，山水村不少人来看热闹。靳小子，你家怎么现在就开始翻地了？是不是太早了些？对呀，3、4月份水稻才种，正月就翻地，等到那时候土地还不是白
感谢了。我说老弟啊，你是不是读书读傻了？哪有现在就开始耕地的？再说了，你有牛有驴，急什么？咱们这些靠锄头挖地的都不急，你有啥好急的？难怪科考屡屡不中，这脑子读书能中举，怕是要祖坟冒青烟才行。范进，不是大娘说你现在耕地确实有些太早了。大娘，你还记得去年水清在野外小树林发现一种圆圆的吃食不？记得。难道你们种出来了？好吃不？味道怎么样？味道说不上来的，只是我一家人还蛮喜爱吃的，所以就想着多多的种些。咋种？你们会种吗？收成多少啊？我们也不是太会，就是按照去年种在菜地的经验种下。我和水清一合计，要是夏季发大水，趁现在种下的话，那时说不定能收成，但是能收成多少，我们就不知道了。他不能说好吃与否，更不能说收成多少，不然他们按照他说的种，没达到预期，平白多惹口舌是非。你是我亲弟弟，你说你除了会读书还会啥？水稻小麦尚且种不明白，还想着种没种过的东西，这不是糟蹋地是什么？我说你要是不想种水稻，把田卖给我，省得浪费。你说说你当哥哥的，咋就见不得弟弟好？说的话忒难听。再说了，这田是你的吗？人家种什么关你什么事？又没糟蹋了你的田，要你在这儿指手画脚。那他说这些，要是村子上的人跟着种咋办？辛辛苦苦忙上几个月，到时颗粒无收，谁来负责？谁愿意种谁负责呗，又不是3岁孩童，自己拿不了主意。况且你说的也是好笑，这东西就算是野外发现的，别人凭啥免费给你？是闲着没事干，还是看你长得好看，非要送到你家里让你种了？你不就是去年跟着我弟弟后面挣了些粮食和工钱吗？如今现在不管他家好的坏的，你都能吹捧是好的，等着瞧吧。等你辛辛苦苦几个月啥都没捞着，就等着哭吧。你放心，总比跟着你后面强。别人家的东西我也不白要，待会我就去问水清能不能换，换到了我就种，好不好那也是我的事，犯不着你操心。张婶子见留下的大多在和范进探讨，于是脚步一转去找水清。水清听到张婶子的来意，他立即手一指竹筐，你装些回去，炒蒸煮烤都成，尝尝就知道味道了。我不是来白要的，婶子想和你换，你看用大米换还是炭，帮工也成。你们要是缺人，我和小草还有铁牛木牛如今都闲着。哦，可以是可以，只是你家的房子怎么办？来得及吗？嗨，没事，和挣银子以及种田地比起来，盖屋子慢点就慢点，有吃有喝有银子，房子放那又不会跑，早点晚点盖有啥子关系？他是个没本事的，只想跟着有本事的人，靠自己辛劳让儿女吃饱就行。水清听到没关系，知道张婶子的决心，他这认定的不是土豆，而是自己家呀。你家里多少地，收成多少？27亩地，一大半是后面开垦出来的荒地，土地不肥，所以收成一向不怎么好，大多种苞谷，亩产最高能有400多斤，不好的时候100-200斤也是有的。华国的苞谷亩产至少上1000斤了，这差距太大了吧？亩产折中算300斤的话，27亩地能收苞谷8100斤，你们一家人够吃不？够是够吃了，勤快些打理荒地，再节省些吃还能剩一些，饶是如此，也是常常吃不饱。这个年是孩子们长这么大最好过的一个年，说起来还是托你们的福。水清刚想开口，就听到外面风风火火的跑进来一个女人。水清，我刚和公爹说了下你种的那啥东西，公爹意思是我们也种一些，让我来问下你怎么换。